今天2025年2月1号，我们来到彰化花坛，我们的菩提的一个准公益教学中心，我们采访到一位学员，小姐、小讲师，你看起来个真健康啊，你哪会用上着？安尼来研究健康。听讲，教授已经3个月啊。瘦3个月，你拢有看医生无？有看4遍。你看4遍医生，医生甲你讲，你个还袂好。医生讲，你若袂好，你会知你药拢袂好。是哦，煞医生煞歹势一个。嘿啊。听讲你搁去泰国嘛？嘿啊。去泰国，大家想讲吼，招你唱歌。你讲你搁无声音。嘿啊，我嘛硬叫你唱啦。你个硬地袂出来。咱感觉会出来吼，咱小讲师正能量足强的。所以今日咱一入来，咱就讲各位学员吼，若听到人有咧扫的人吼，爱上观音佛做安尼闻声救苦哦。大家来研究看看，这2天来发挥的时阵吼，你看小讲师，你看你艰苦，你嘛是出来了愿快乐，所以你第一听到，安尼你嘛来收一下菩萨的礼物，真正互你收到啊！你讲大概我们中午用餐，你11点研究，我大概中午就有在那边偷听，应该脑够确定啊吧？差很多。是瘦3个月呢，这真正是你讲脑拢拔掉的哦。戴口罩是真正加较轻松啊。所以你说如果10分最困扰，现在1前1后大概3小时了，10分如果最困扰，你感觉你有来到8、9分的艰苦？你讲剩一半，差不多4分。5分4分，8、9分剩5分4分，差一半。你敢有想到讲？你敢有想到讲？今日新年真正来收到这个礼物这么大？感谢不修习菩萨慈悲。是啊。感谢我们陈讲师。无。这个讲的，我讲，无见咱用袂使。对啦，你有你的发心啦，你看，人咧少3个月，还是把握机会，口罩低的，过来法会，所以开讲不修习菩萨，那有可能无送你一个礼物，少3个月看4遍医生啊。所以。来公益参与，想说好，就3个月好好研究，因为你也咳了3个月，3小时之内8、9分的困扰剩5分4分，所以校长师所以校长师愿意积极分享，因为这一波咳嗽的人真的太多了，所以你有差你头先个叫咱另外陈讲师，赶紧来啊，你真正有收到礼物啦，个请伊，你看正讲的菩萨救你。来帮助更较侪咱的同修，我们再一次感谢我们肖讲师你看正能量满满所以3个小时之内，3个月的困扰8、9分剩4分伊讲的继续研究反正明仔我佮甲你请教，反正更较轻松有再次谢谢肖老师感恩，恭喜新年快乐疗愈快乐